回来，虎东前朝盘面进一步的观察方向，要来请教现场信诚环球投顾陈宇农总顾问，宇农好。明天午安，大家午安。海农，今天台股下跌哦，这背后原因呢，又是跟苹果有关系，因为台积电法说会说了，对于今年苹果手机的一个看法是相当保守的。可目前旗舰手机市况仍然是打得如火如荼，在苹果今年九月份三款新机推出之前呢，华为现在又有新的动作。昨天在台湾呢，是浩浩荡荡的开了记者会，公布了最新的旗舰机款 P20 Pro。那我们先从画面来看一下，因为昨天的记者会呢，他是请来了隋唐来站台，而且找来了非常多的供应商一起来力挺。那这一支手机最大的亮点就是它有三颗镜头。昨天呢，大力光的董事长林恩洲也特别去了他的记者发表会。大力光就说呢，这三镜头呢不会是只有华为采用而已哦。他说呢，这三镜头的手机接下来可能会有很多的厂牌在采用。今年的新 iPhone 会有什么样的新梗跟亮点？目前市场上的消息其实非常不明确，可是华为的亮点一出来之后，它有没有可能把这风头完全就压过了苹果的 iPhone 新机呢？华为有没有可能会成为了手机规格新的领航者呢？看到昨天这场发表会有这么多人站在后面，这些都是台湾的供应链。那华为的 CEO 呢，对于这支新机呢是很有信心，因为在大陆已经先卖了。他说呢，现在在大陆线上销售每10秒钟就卖出了1亿人民币的金额。那昨天华为 CEO 翁海也谈到了这一波零组件的缺货潮。他说，因为他们这支手机的订单量非常的大，所以最近呢，他们还特别来台湾跟供应链抢料固装。那他也暗示大家，现在哪个供应链最缺啊？他说，你看台股涨什么就是什么缺很大，最近涨什么就是涨被动元件嘛。那昨天这个站台记者会呢，被动元件的华新科跟大益的这个高层呢也都现身，代表华新科跟大益都有出货给华为哦。其他出席的还包含了台积电的高层、晶圆电高层、细品高层、大力光的董事长也去了，新兴华通 PCB 的，另外包含石英元件的经济，另外呢还有联咏跟嘉联益。昨天有这么多的供应商都去帮华为站台，这是你在苹果发表会绝对不可能看到的一个画面。怎么做观察呢？就华为相关的供应链有没有可能会取代苹果供应链？我觉得说，其实如果大家最近有去大陆，会发现到，其实在中国大陆卖的最好的手机，其实已经不是苹果了，也不是三星，其实就是中国本土的手机，包含像华为、像 OPPO， 甚至像 VIVO。那你说，其实这样的一个趋势在演进的过程当中呢，其实它的一个蓬勃发展，其实对台湾厂商来讲，我认为说，其实利是多于弊的。毕竟目前整个苹果供应链看起来上气不接下气的这样一个状况之下，好，其实有新的一个出货的一个新的一个出海口，那其实对于厂商的这所谓出货，绝对是正面的一个帮助。那当然，其实在这一次他推出的这个旗舰机啊，每十秒钟可以卖出1亿人民币，一定有它过人之处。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规格超级比比，大家可以观察到，它这一次推出这个 P20 跟 PS Pro。最主要呢都是搭载 Android 8.1 的这个系统，那处理器呢是用这个 Kirin 的这个 970， 还有甚至呢 GPU 呢是用这个 Mali 的这个 G72 以及 PM12， 内建的机体都是标配在 128G， 那随着你的规格有 4GB 的这个或 6GB 的这个 RAM， 萤幕呢有 6.1 寸以及 5.8 寸，都是这种所谓的一个高阶的 OLED 甚至高显示的这所谓的一个LCD 的萤幕。那其实这个部分最重要的是，它这一次的 P20 这个部分呢，有推出了三镜头，用了2000万画素的这个相机哦。我相信其实这样的一个规格哦，大家都讲说这是徕卡等级的规格。那其实对于很多对于这种所谓的一个相机需求很高的这些手机迷们，我相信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所谓的一个产品。所以呢，其实在这个大陆很多评论网站都在讲啊，这一次这个华为推出的新手机几乎是完胜苹果的 iPhone X。那其实从这个部分来讲，它有几项非常新颖的一些所谓的一个创举，我们可以来做一个观察。第一个，它重新定义了这个手机摄像系统的这个所谓的一个应用，因为在去年苹果推出双镜头之后，这个多镜头的发展可能就会变成未来的趋势。那这次它推出三镜头，里面包含像长焦镜头、激光接收器、激光发射器、彩色镜头、黑白镜头，三颗镜头
配合着这所谓的一个激光接收器以及传感器，那造就出一个所谓非常好的一个摄像的一个所谓画素。那这三个镜头呢，分别是这个2000万画素的黑白镜头，以及4000万画素的彩色镜头，以及800万画素的长焦镜头。那其实啊，很多的这个网站，大家如果说有兴趣的话，可以去上网看一下。哦，其实它确实它所拍出来这个照片鲜艳度跟这个所谓拟真性啊，都比目前现阶段很多市场上高规格的手机来做比较，都是非常好的一个所谓的一个所谓选择。所以说啊，在其实国际有一间这个专门在评论这个相机评比的这个 DXO 的这个 Mark 这间公司，他评论这个 P20 啊是目前史上获得最高评价，好，满分120分，他拿到114分最高评价这个手机。那其实从这个部分，大家就想到说，那其实这样的一个产业链来讲，对于台湾有哪些想象空间？其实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大家想要三镜头，一定是镜头数的增加。那台湾在最近期涨得最凶的是什么？3406的玉金光。好，其实大家可以看到玉金光从低档这样反弹上来就非常强势。但是呢，其实如果说从整个摄像镜头你使用的这所谓的一个画素，甚至它的这个所谓拟真性以及画面的鲜艳度来讲，最重要其实在 CMOS 的这所谓的一个传感器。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 CMOS 的传感器在最近这几年的一个成长力量其实非常非常强。那所有感测元件里面呢，台湾都有相对应的一些供应商。那我们今天特别要帮大家去分享这 CMOS 感测元件的部分的这些厂商的一些获利表现跟股价位阶。那我们先看第一档，比如说像是这个6238的胜利。大家可以看到，胜利在这几年推出这 CMOS 的这个所谓的一个感测元件之后，其实它的获利 EPS 哦，是每个季度往上去做个成长。那其实我特别从它官网的一个产品列里面有特别看到它的产品项目，就有所谓 CMOS 的这个部分。那如果说在接下来三镜头市场上的一个趋势的话，那对于这种所谓 CMOS 影像感测元件，除了一定会大大的往上去做成长。那从胜利目前的一个股价位阶来做个观察，是属于一个低档区，大家可以去做观察，而且之前大量区突破之后，刚好回撤到大量区哦，这是属于一个标准的底部突破回撤到大量区。那只要低档低点不破的话，整理完之后就有机会往上涨。那么下一档股票是什么呢？就是大家耳熟能详的3227的原相。那原相其实你从它官网上也看到，它在这 CMOS 的这个单晶片的这个镜头的这个所谓的一个感测元件，其实也是它的一个发展的重心。那我们可以看它 EPS 在最近这两年是呈现一个爆炸性的成长。那如果说三镜头是未来的一个趋势的话，那其实我们从3227的原相的一个股价位阶，大家可以观察到，其实呢在这一波从元月份到目前为止，大盘之前攻到10000亿以上的过程当中，这一类股票是比较没有表现的。但是在接下来，如果说各家手机厂都要切入到这些所谓这三镜头，那用到比较高规格的 CMOS 感测元件的话，那其实对于台湾这些厂商来讲，就是另外一个所谓成长的发展期。那这个部分大家可以来做观察跟留意。好，非常谢谢宇农在今天，特别是从昨天这华为在国内的一个新机发表会，有这么多的台湾供应链全部都到现场站台来看。现在呢，台湾的苹果供应链是不是有一点西瓜味大边？从过去的积极的去争取苹果的订单，现在跑去争取大陆华为的订单了。